哎，想想哥，很高兴你能点进这个录像。你还记得这是哪儿吗？这是咱们初次见面的地方。哎，很高兴啊，那天整个一天咱们都在一块儿。为什么要来这儿呢？是因为今天啊，23年7月31号，在横滨，这个地方叫港未来，在这里呢会有一个花火大会要举办，应该说是疫情以来，首次举办的，就是横滨港未来的花火大会。所以说我今天想来这儿录一下，那好不容易来这儿了，反正离家也不远，那就来想象哥住过的旅馆来看一看吧。旁边这一块儿 Pacific Yokohama，想象哥所属公司曾在这里出展过，对吧？今天风好大。哎，想想哥，你还记不记得这个过山车？我曾经跟你说咱们一块玩，结果你跟我说我看着你玩，你这么不敢玩这个吗？你看今天人多多啊，都是来看花火大会的。想想哥，咱俩一块玩这个吧。这不是过山车，这特适合你。想想哥本身就没几根骨头，一做这甩杆，基本上就能散架了。你看，这不光是甩杆，这还是跟滚筒洗衣机学的甩杆。我太帅了，想想哥，这和你一样帅。想想哥，这一条道还记得吧？当初是，有哥哥你，还有我，还有3位朋友，其中一位唐老师。当时唐老师那脑后勺就是一秃顶啊。这不是前2天吗？前2天他植了发了，看起来哇，瞬间年轻10几岁。7月14号到24号，今年那时候去中国出差，也是和想象哥玩了一会儿。哎呀，我不得不说，咱们中国的饮食啊，好吃是好吃，但是我这身体可能有点驾驭不住。为什么呀？油大、火大，而且比较辣，而且呢，可能糖分比较多。因为疫情以来，到上次第一次回国啊，这一段时间我就没回国嘛，所以说基本上就适应了在日本吃的这些没什么油水的这些饭，所以说冷不丁一回国吃那些东西之后，好家伙，虽然说当时没什么事儿啊，但是呢14号到23号这10天，在身体里面淤积的这个火呀，
在24号早上的时候就发出来了，当时嗓子真的特别难受。想想哥是从几号？23号哈，23号开始要进行3周的国际出张，要去很多国家，对吧？确实很累。我呢，虽然说无法体会那种累，但是呢，我也很难受。在哪儿啊？是因为从24号开始，这经历了1个多星期，这火在身体里它就出不去，弄得身体特别难受。我刚开始我还以为我得新冠了呢，然后我回到日本之后，我还做了检测了，发现我是阴性。哎，还记得这一块吗？当初我和想想哥还有那3位朋友，针对这一块还说了一些什么东西啊？说这儿像中国的哪儿啊？反正我记不得了啊。所以说这1个多星期非常难受。你想我这什么都没干，对吧？我还这么难受，我想想想哥国际出征一定会很辛苦，所以呢，保持身体健康还有开心，这是我非常希望的。今天日本时间，据说是7点半开始，要开展持续25分钟的花火大会，所以呢，我准备一会儿来录一下啊。我估计想想哥可能也没看过什么花火大会，这不是横滨是一个挺好的地方，而且是咱们初次见面的地方，因此呢，我就突然想把这次花火大会做一个全记录。所以说，想想哥，如果你要是都能看完的话啊，如果很快乐的话，那我会替你快乐的。
哇，刚才好挤呀！哎呦，这帮人过马路，好家伙，那叫一个往前挤，差点没倒啊，很危险啊。不过还好，一切都结束了。我是觉得呢，心性好的人，你经历一些挫折，我想一定会帮你的，对吧？你要是本来就心术不正，你经历那些挫折，那只能让你更加混蛋，对吧？所以说，加油啊！有的时候生活可能挺不容易，但是呢，好饭不怕晚，你说呢？就这些，小宪哥加油，拜拜。